Hello， 大家好，我是宁官，健康好生活有 YouTube 的官方频道咯，大家记得要赶快按订阅哦。中医的概念里头，养肾就是养命。哎，不过中医定义的肾跟西医的这个肾不大一样。对，其实中医的肾是除了是跟泌尿系统有关系，其实还有跟我们的生殖啊、生长发育都有关系。像我有一个那个患者，他是一对夫妻，他主要是要来看不孕症。那我在把脉过程中啊，还有就是了解他们夫妻身体的状况，其实太太身体都还蛮健康的啦，什么月经周期这些都正常，反而是先生在旁边等待的时候呢，他就一直流鼻水，然后衣服也穿得很多，看起来就比较怕冷这样子。后来我开始在帮先生问诊的时候啊，他就发现说他经常会容易拉肚子，然后肠胃也容易消化不良的情况这样子。后来我就建议，当然还是建议他们夫妻要先去做一些不孕症的相关的检查这样。那检查出来的结果，太太的是全部都是正常的，反而是先生他有就是精虫比较不足跟活动力不足的问题。那其实以先生他的体质来讲，他就是属于肾阳虚的体质。那其实中医的肾是跟生殖有关系，在男性方面的话，他可能就会表现说会比较怕冷，因为中医的那个肾阳，它是我们一生人体的那个阳气的根本，所以当你阳气不足的时候，包括你的肠胃啊，可能它的消化功能也会比较弱，然后稍微吃一点比较偏凉的饮食，你可能就会拉肚子了，或者是会容易有鼻子过敏的症状。那后来反而是先生他就很认真的吃药。那大概一两个礼拜，他首先改变的是他会觉得很容易怕冷，跟很容易可能肠胃不舒服的这个情况，因为他身体阳气已经被补起来了。那大概就是大概在半年左右的时间，他再回去做一下检查，他的精虫的数量就有增加。那所以其实中医在补肾的这个方面跟我们生殖系统也是有很大的关系。哦，刚刚讲到中医讲的养肾哦，其实哦就是养生跟养命。那临床上你们还经常看到，比方说有一些女生中年过后，他就觉得体力大不如前。那个哦，事实上哦，追根究底，有些时候事实上跟这个肾虚有关系。真的，尤其我觉得现在的女性呢，她工作跟家庭就是两头烧啦。像尤其是有一个族群，就是可能她是属于护理人员，然后在医院，她工作的时候她是需要值夜班的。以中医来讲，肾虚的话，如果你会需要熬夜或者是很晚睡的人，其实他消耗肾脏的那个肾精或者肾阴，其实他是会消耗的更多的。像我有一个患者，她是一个40岁的女生，她是护理人员啊，因为她工作有时候需要值大夜班，所以她来看诊是因为她说她头发掉的非常的多，她洗一次头发，她自己算了，大概可以掉100根，所以其实那个是很可怕的。后来他来看诊的时候，他就说他的同事也都跟他说，他最近看起来就是非常的累，然后气色也很不好啊，皮肤也很干。他自己觉得最困扰的是说，他现在连稍微咬到有点硬的东西，他都觉得牙齿会软软的。他觉得说怎么可能，我才几岁而已，怎么可能就有这种情况出现。那其实中医的肾脏呢，它的精气它除了我们刚刚讲的可以补充到我们生殖系统，其实它跟我们的骨头跟我们的牙齿都可以营养，就是可以提供营养到我们这些器官上面，还有包括我们的头发。那所以其实我建议说，如果我们女性啊，你工作需要可能比较晚休息的人，其实像安琪老师刚刚的料理里面，它有山药跟枸杞，它都是很好补肾的一个食材。那当然就是建议不要太晚睡眠，伤害我们的肾脏。中医的概念里头，冬天更要养肾，而且中医的概念觉得黑色入肾，所以刚刚像这个乌骨鸡啊、黑木耳啊、黑豆啊，都是中医觉得养肾的好食材。对，尤其像黑豆的话，其实我们入料理的话就比较不会怕他说的属性的问题，其实小朋友也是很适合。但是很多人他肾虚的体质可能是在天生的，所以小时候就可以观察到。像我有一个小朋友，他是那个10几岁的一个患者，然后他是10岁，但是他爸爸带他来是因为他到这个年纪还是会有尿床的情况。那其实我们正常来说大概5岁以上就不太会出现这种尿床的现象这样子。那他其实他很典型，就是他是肾气虚的体质。那中医的肾其中当然就是跟泌尿系统有关系，那你肾气虚的时候，你控制你的膀胱控制尿液的功能也会不好，相对来讲他的身高也会比较矮小一点。那所以我也会建议他说，你可以多吃黑芝麻啊、桑葚这些属于黑色的食材，那像黑豆我们就可以入料理了。